天津一大哥吃零食，发现金毛一直盯着自己，以为金毛也想吃，后来越看金毛越不对劲，他好像有点生气的样子。结果大哥拿金毛狗粮当零食吃了，金毛表示那袋子上都印我照片了，你眼睛瞎啊，你干脆也把我吃了吧。评论区小姐姐更是好玩，每次出门遛狗都跟小狗抢小馒头吃，还吃得津津有味，奶香奶香的。我的天哪！河南一女子在驾校练车时，前面大黄挡住小车不让走，大黄上辈子估计是教练，真的被气成狗了。大黄表示上辈子就是你把我气死的，这辈子你也别想通过考试。牧羊犬天生就是打工的命，山西一户家里散养了几只鸡，自从养了只边牧后，鸡就再也没下过一颗蛋。边牧这孩子看不得鸡在外溜达，只要鸡出窝，边牧就开始把鸡往窝里赶，边牧想把鸡抱走，但小爪子抱不住，想把鸡叼走，但是鸡没有后脖梗子，真服了。边牧脑袋钻进窝里数了好几遍，最后边牧查窝，发现还少一只，这一回头，四目相对的这个宿命感，鸡表示你不要过来，我这就回去。你不要过来啊！海南一街边迎面走来几只奇怪的鸭子，有谁知道为什么第三只鸭走路会这么摇摆？第三只是不是谈女朋友了？这么开心，你们说要不要带他们做一下旋转木马呢？广东两只狗子隔着铁网吵架，吵架输的大黄越想越不服气，于是大黄开始挖地洞，准备过去干仗，结果把人家打得浑身是伤，真是口嗨哥遇到了真实哥。贵州一大妈山上放牛，结果在路口碰见了另一只牛，两只牛见面，二话不说就打了起来。两位大妈是拦也拦不住，拦不住就先躲一边吧。牛疯起来，估计连人一块打了。有人说大妈在拉偏架，大妈此时只想赶紧把牛分开回家，再拉不开都赶不上回家做饭了。云南几位摩友骑摩托出去玩，结果半路碰上几头牛，然后这小子就爬在了半山坡，幸好身手矫健逃过一劫，就他是红头盔、红上衣、红摩托，这点让牛大哥情何以堪？不看你都不行。广东一位老奶奶想捡走狗子旁边的纸壳子，结果狗子急了，根本不让奶奶碰。狗子表示大家都说我凶，殊不知那是我的全部家当。刚开始以为奶奶要打狗，没想到她是要纸箱，更没想到狗狗把纸箱拖回去了，真是两活宝，把我眼泪都快笑出来了。一个想拿来换钱，一个想守护好自己的窝。奶奶你就别和狗狗抢了，纸壳子我这里多，你随便拿。江苏一小姐姐在网上花重金买了一只小香猪，商家承诺永远长不大，超可爱，结果还是被奸商给骗了。小香猪没多久就长到了200-300斤，懒是懒了点，天天懒床睡在小姐姐床上，叫也叫不起来。你们说这跟在猪圈是有什么区别呢？山东一位卖卤肉的大哥见过来一只流浪狗，于是大哥拿起肉问狗子吃哪个。刚开始以为大哥在逗狗子玩，结果大哥拿起半个猪脸就丢了出去。哥，活动还在补，我明天也去蹲会，大哥可以给我吃那个猪耳朵吗？新疆两只羊干架，当心眼多的羊往后蓄力往前冲刺时，突然下车，对面则狠狠撞在护栏上，真是太有心眼了，光让对面的羊撞护栏。对面羊表示这家伙真强，我都晕乎乎的了，他还跟没事羊一样。大家说这两只羊用的孙子兵法中的哪一计？我觉得吃上面的那只可以增长力量属性，吃下面那只的可以增长智力属性。Nice。四川一狗子探监时自己被卡住了，狗子像不像古代发配到岭南的犯人？真是太有生活了。旁边那个关在笼子里的路由器是怕他半夜会自己到处玩才把它关起来的吗？本以为铲屎官会把狗子卡住的围栏切掉，没成想铲屎官带着狗子出去游街了，这就是所谓的游街示众了吧。安徽一只金毛半夜做梦，梦到自己在拉屎，结果醒来发现自己真的把粑粑拉在了沙发上。聪明的金毛试图用旁边的衣服把粑粑盖上，等一切搞定后自己悄悄跑了。第二天铲屎官真就一屁股坐上去，那场面你们可以脑补一下。云南一外卖小哥送餐途中发现一只小猫猫一直跟着自己，于是小哥产生了怜悯之心，心想着没人要就准备领回家收养。于是小哥去附近店里要塑料袋，结果老板一句话，小哥当场脸红了。原来小猫猫是老板养的。能给我个袋子吗？捡了个猫，看太可怜了，我拿回去养了算了。我家的。你家的？对。远处的烤肉店老板都不敢低头串肉，生怕一抬头猫猫就不见了。老板表示摸一摸就行了，你居然还要袋子，给他带走。广西一高楼上，小猫猫探出脑袋四处张望，结果铲屎官化身老六，差点把猫猫吓死。猫猫表示你再推一个我看一下，看我凶不凶你就是了。本宝宝不开心了。河南一只小羊经常到隔壁家偷吃玉米，大哥幽默地问羊吃饱了吗？小羊吓得赶紧往外跑，结果小羊被吓得卡嗓子了。
一颗一颗吐，一颗一颗吐。饭后百步走，活到99。小杨表示能不能让杨洋好好吃饭，看把我吓成什么样了。内蒙一大哥开车时，突然从旁边飞过来一只鸽子，不偏不倚，正好停在了正中间。嘿，别说，这个立标还挺好看。你们觉得这个立标车给起个什么名比较贴切？江苏一男子半个月领养了几十只流浪猫，原本以为这些流浪小猫猫终于得到了救赎，谁曾想，这才是噩梦的开始。当爱猫人士登门感谢男子时，竟然发现男子家只剩下2只猫猫，而这2只猫猫，一只瘫痪，一只肋骨断裂。男子领养的几十只下落不明，目前没有任何法律可以制裁男子。好心人已报警，让男子写下保证书。黑龙江一只小猫猫卡住无法动弹，大哥问：“你是猫还是山梨子？”猫猫用叫声证明了自己是猫猫。你别说，大哥自我保护意识还挺强，但就是委屈了小猫猫。你是猫是山梨子？别管是猫猫还是山梨子，大哥你都要救啊！南京一只野猪卡在了栏杆上动弹不得，过往车辆纷纷掏出手机拍照，不过还好，最后被消防大哥成功解救。广东一大哥电焊干活时，狗子在旁边看，结果狗子看电焊也会眼疼，疼的狗子眼睛都睁不开了。大哥笑得直不起腰，大哥快去找奶，给狗子抹一点哦。狗子是真有礼貌，眼睛都睁不开了，还知道握手。浙江一男子在网上买了一只阿拉斯加犬，结果到货才发现驴头不对马嘴，不知道是商家发错了，还是怎么故意就这么干的。到的是这个，给大哥都气笑了，气的精神多少有点不正常了。重庆彭水一家人炒辣椒的时候忘记把睡觉的大黄叫出来，结果辣椒炒熟的时候，家里的黄狗直接被呛醒，喷嚏又打不出来，可以看出狗狗已经很难受了。巴山楚水凄凉地，人类炒辣椒像死蜜。狗狗表示：“你们能不能好好做个人？”包头一只3岁大鹅帮主人在草原放羊，只要嘎嘎一叫，羊群就乖乖集合。大鹅主人说：“这只鹅从小就这样，还能吓退别家的羊。工龄已经2年。我听说过大鹅能看家，没想到还能牧羊。这大鹅上辈子是牧羊犬吧？”石家庄留守老人带着生病的猫咪看病，被告知是肠道异物，费用需要1000多后。老人默默把猫咪装进尿素袋后往外走，店家追出去了解情况后，决定免费帮猫咪救治。事后奶奶非要给钱，店家象征性的收了20元。猫咪很乖，你们有爱，谢谢你们的仁爱之心。韶关一只鸽子和母狗一起长大，感情深厚。天冷，母狗生了狗仔，鸽子一趟趟叼来干草给母狗盖被子，还守在旁边照顾，这真是鸽狗情深啊。贵州黔灵山猴群蜂拥下山，场面密集，速度迅猛，有网友称吓得汗毛都立起来了。公园表示可能是去另一个山头，手上尽量不要拿吃的，不要投喂。他们这是干什么去呢？